快乐的叫声。春天到了，田野里一片温馨，青蛙睁开了眼睛，呱呱。蝈蝈以为是在叫它，就应了声，吱吱。公鸡听到了吱吱声，以为是在喊它，于是发出了回应，咯咯咯。鸽子听到了，高兴地呼喊着，咕咕咕。后来，所有的动物和昆虫都被叫醒了，开始了快乐的一天。